相比往年，2014年央视春晚语言类节目少得可怜，彩排初期仅有四个语言类节目，随后又增加了开心麻花的小品《同学会》，而在24日的彩排中则再次增加了郭冬临和牛莉表演的小品《人道礼道》，春晚语言类节目终于到了六个。作为春晚常客，郭冬临和牛莉也曾经为2014马年春晚准备过语言类节目，并参加语言类节目的审查，但郭冬临和牛莉的小品在第四次语言类节目审查中被毙，在此前三次彩排中，郭冬临和牛莉也确实未曾现身。24日的彩排与上次相比并无较大变化，但正因为郭冬临这个语言类节目的加入，导致晚会再度超时。娱乐新闻为您整理报道。